特选新闻内裤跟没洗一样，看到台湾女友家厕所后，他决定分手。神剧不愧是神剧 ，HBO 超级大戏《冰与火之歌》《权力游戏》最终季首播，昨全球同步首播，北美收视人数果然又创新高，达到1740万人，包括1180万人透过 HBO 的电视频道，其余则是 HBO 的 OTT 频台第一时间收看这出话题大戏的最新内容。当晚北美其他电视节目完全无法匹敌，所有无线电视频道同时段节目收视人数总和都无法赢过《冰与火之歌》《权力游戏》，呈现强烈一面倒的情形。虽然业界早预期该剧到了最终既仍有机会再冲出收视新纪录，仍然不得不佩服此剧另外天观众迫不及待在第一时间观赏的惊人魅力。最近十多年来的美国影集鲜少在最后一季的收视还能再往上成长，多半比全盛时期走下坡，特别像《冰与火之歌》《权力游戏》之类的大戏，收视观众逐季增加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各方也看好接下来的最后五集还有机会再创新高。该剧不止在北美让观众疯狂，由于全球时差的关系，英国是在半夜2点首播，仍有众多粉丝熬夜收看首播，纷纷在社群网站上留言，撑着不睡觉是值得的，或是表示看完首播以后心情激动，根本没办法躺回上入睡。欧美各大主流媒体的影剧新闻毫无意外又被《冰与火之歌》《权力游戏》的讨论霸占，连盗载网站的流量也再度飙高，展现全球第一夯剧的超强威力。《冰与火之歌》《权力游戏》再度成为全球娱乐新闻的话题焦点。图摘自 HBO 英国，不少观众表示熬到半夜看《冰与火之歌》《权力游戏》最终季首播完全不后悔。图摘自 HBO《冰与火之歌》。